好，我是妹，欢迎再度来到妹的健康小厨房。我相信热爱健身的大家应该跟我一样，餐盘上总是少不了鸡胸肉吧。那我自己呢也健身多年，所以常常把无聊的鸡胸肉转变成各种美味的料理。但最近我真的觉得我的鸡胸肉料理已经开始有一点千篇一律，于是妹啊开始在 YouTube 上观赏世界知名主厨 Jamie Oliver 还有 Gordon Ramsay 的精选三款鸡胸肉食谱，而且他们都标榜在十分钟内就可以做出多汁美味的鸡胸肉，让我觉得跃跃欲试啊。于是啊，今天妹在家里已经准备好各种食材，准备和大家一起来挑战这三款食谱。那如果你对这期的主题有兴趣的话，就跟着我看下去吧。那因为鸡肉有蛮多细菌的，所以我们在处理鸡胸肉之前，我一定会记得把双手洗干净。妹买回来的鸡胸肉需要清洗吗？我觉得这是蛮多人会有的疑问。那根据专家的解释呢，因为鸡肉在烹调过程中呢已经会用高温来杀死细菌，所以基本上买回来的鸡胸肉是不需要经过清洗的。你只要用厨房纸巾把表面上的一些脏污或者是杂质给稍微的擦拭干净就好咯。那因为鸡胸肉啊，它通常你买回来会有分鸡柳的部分还有胸的部分，所以鸡柳的部分你可以先把它去除掉。去除掉之后呢，你会发现这个鸡胸它有时候会有比较厚的那一侧跟比较薄的那一侧。那因为厚的那一侧如果你用煎的方式是比较不容易熟，所以你可以用一个方式，就是你把它压着，然后用斜切的方式，这时候你就会有比较薄的鸡胸肉。那比较薄的鸡胸肉啊，当你在腌制的时候它也会比较容易入味。那这样子一大片的鸡胸肉啊，它蛋白质大概是有40公克，所以啊如果你目标是想要增肌长肌肉的朋友，你运动量又很大的话，你一餐是可以吃下一整份的鸡胸肉。那如果是女生然后想要减脂运动量没有那么大的话，吃下半份的鸡胸肉大约20克的蛋白质就够了哦。那么废话不多说，今天的第一道料理是 Jamie Oliver 的 Lemon Chicken 柠香煎鸡胸。好，现在要来尝试 Jamie Oliver 的 Lemon Chicken。 那现在鸡胸肉我们已经准备好了，然后接下来要复制它的调味料的方法。那我们先当然一定要有盐巴， OK， 好，盐巴靠感觉，然后 Pepper， 撒点 Pepper。对，西班牙红椒粉，我发现我跟它是用同一个牌子，代表我很有眼光，我都用这个牌子，因为特别的香。Paprika， 姜黄粉非常的养生，然后它也会有带有一点点的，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姜黄的香气，不像咖喱粉，但是它有一点中药味的感觉。好，那接下来因为它用的是巴西里，但我就直接是用意大利香料粉，就是比较像综合的香料粉。还有，等一下，还有一小匙的番茄酱，它没有用太多。我第一次使用番茄酱来腌鸡肉，我觉得还蛮神奇的。好，还有什么？哦，柠檬汁，柠檬皮要下来了。所以是要柠檬皮，不是柠檬。柠檬皮，然后也要柠檬汁，因为这一道是 lemon chicken。接下来还有柠檬汁，大匙的橄榄油，那因为 Jamie Oliver 他没有说他到底腌了多久时间，这支影片我想是标榜快速，所以我给他腌个5分钟的时间好不好。那如果你想要腌半个小时以上，甚至隔夜腌制，我相信会更入味的。鸡胸肉腌制完成之后，平底锅加热一匙油，开中大火热锅加入鸡胸。第一面煎完之后，可以加上对切的柠檬，翻面继续煎到金黄至熟。没有 Oliver 登场。嗨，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 我是 May Oliver。那我自行搭配的蔬菜呢是青花笋，将青花笋的外皮的硬处去除之后，水煮3分钟的时间，并在平底锅倒一匙油，加入蒜片爆香，接着和青花笋一起拌炒，最后加盐、胡椒调味。
南瓜泥的部分将南瓜切块，并放入电锅蒸约20分钟。熟了之后取出，用叉子压成泥，并倒入大约 20cc 的牛奶，还有肉桂粉一匙，增加浓稠度以及香气。好吃。最后的盛盘，在南瓜泥以及青花笋上面放上凝香鸡胸，还有半熟的水煮蛋，挤上柠檬汁，享用美味的煎鸡胸。来试试 Jamie Oliver 的 Lemon Chicken， 闻起来非常的有柠檬的清香。Delicious， flavorful， 很好吃哎！而且那个腌料其实算是有渗透入鸡肉里面，那还好，因为最一开始处理的时候就是用薄切的方法，所以在烹调的时候也没有让它煮得过熟，配这个自制的南瓜泥，我觉得很搭。很 juicy， 虽然是混合了比较重口味的新香料，但是因为在腌制还有在料理的过程都加入了蛮大量的柠檬汁，然后因为加入柠檬汁也可以让肉质有变软嫩的效果，所以我觉得这道料理真的是意外好吃耶，大家完全可以学起来。你们都知道 Jamie Oliver 的劲敌就是 Gordon Ramsay， 那 Gordon Ramsay 他在网络上教学的鸡胸肉食谱其实没有到很多，有很多鸡肉食谱，但都是属于大菜的那一种。那我看到的鸡胸肉食谱是他在那个 Master Chef Class， 就是教小朋友做如何煎出完美的鸡胸肉。那因为这个做法呢也跟我平常做的方法不太一样，所以今天也要来尝试看看。那这个鸡胸肉我们一样是用刚刚的方法，先用火切的方法，让它的厚度比较一致，因为待会要在平底锅煎。接下来最简单的腌法，用我们的盐。可以用手的温度来让这个腌料比较快的进入到鸡胸肉里面。那一样呢，我们给它5分钟的腌制时间而已。待会呢我们要准备的是奶油，我非常少用奶油，然后它很特别的是它用新鲜的香草，这个是我特别请我妈去滨江传统市场帮我买的，谢谢妈妈，不然在台湾真的有点难买到，如果你没有的话你就是用干燥的香草，我相信也是可以。接着准备煎的过程中所需要的奶油块、新鲜的香草以及大蒜，我觉得 Gordon 好像用的比我多，但我用这样我就觉得已经足够了，因为他可能对热量没有概念。蒜头只要切碎就好了。那 Gordon 呢，他也在影片中强调说 No color, no flavor， 所以一开始啊加热这个油不要给它手软，而且你一定要等到高温再把这个鸡胸肉加下去，待会等到金黄上色之后才可以翻面。平底锅加热一匙油，开中大火，热锅之后再加入鸡胸，等大约2分钟的时间翻面，并加入新鲜的香草、大蒜以及奶油块。在过程中请记得不断以锅边融化的酱汁浇在鸡胸肉上，确定熟了之后即可盛盘。首先呢，我真的不太确定这一道会不会好吃，因为那么短的腌制时间，而且只有加盐胡椒，有点颠覆我对于腌制鸡肉的一个想象。对，但是我发现在烹饪的过程中呢，也让它看起来非常的鲜嫩可口。好，那现在就来吃吃看。那这个搭配的是我的藜麦姜黄饭。我觉得它多了一种外表非常的焦脆的感觉，虽然呢感觉它的腌制没有真的进入到鸡肉里面，没有到非常的软嫩，所以我觉得它是属于那种稍微有嚼劲
然后外表非常的香气，很明显的可以感觉到这个香草跟大蒜的味道。那因为加了不少的奶油，也意味它可能热量稍微有一点偏高，但我觉得也让整个鸡肉的，尤其是这个外表的口感非常的好。Gordon Ramsay 真的在那么短时间内做出完美的鸡胸，我觉得他完全没有在骗人，因为我刚刚真的用很短的时间内，然后做出我觉得色香味俱全，真的很好吃的鸡胸肉。Gordon， 有你的一套。那第三道呢，我们要做的是 Jamie Oliver 的 Peanut Chicken。就是用花生淋酱做的鸡胸肉。那首先呢，我发现它鸡胸肉的切法非常的特别，还是先将鸡柳的部分先切除掉，要留给谢生米吃。然后它示范的是用花纹切，就是像格子的切法。那为什么要使用花纹切的方法呢？那 Jamie Oliver 他是说可以 let the flavor in， 因为鸡胸肉它有时候会有比较厚的部分，再加上如果你没有太长的腌制时间，你用这样子的切法可以让我们的腌料可以更快的给它入味。好，那它的腌制呢，一开始也是有盐。那鸡胸的腌制以盐、胡椒还有柠檬皮，剩下的柠檬汁，一匙的橄榄油腌制，可以静置五分钟甚至更久的时间。再来将蒜头以及辣椒切成末，那我个人喜欢的花生酱有两个品牌，一个是美国市占 No.1 花生酱品牌 JIF 颗粒花生酱，就是它是主打也是很低糖的。然后这是一款来自里仁，我在里仁买的花生酱，然后我选用的是微糖，我很喜欢它蛮 smooth 的一个口感，然后我也是选有颗粒的，这两个牌子都是我很喜欢的。所以现在呢，我们就要来做花生酱的调料。自制花生淋酱的部分，在碗中混合一大匙的颗粒花生酱，加入15-20cc 的水，挤上刚剩下的柠檬汁、蒜末以及辣椒末，混合均匀。在平底锅加热一匙油，开中大火加入鸡胸，等大约2分钟之后翻面，并加上刚刚自制的花生淋酱。烤箱请先预热完成，大约烘烤个6-8分钟，180-200度火，至表面上色。取出是美美的花生酱烤鸡胸，那菠菜的部分加入滚水烫约40秒，沥干水分，加上盐、胡椒、橄榄油、柠檬汁，拌匀即可。在碗中摆上藜麦饭以及菠菜，还有刚煮好的花生酱烤鸡胸，好吃的溏心蛋，撒上一点盐、胡椒，完成美味又好吃的料理。那这一款是带有一点南洋风情，然后我发现它也相当的重口味又浓郁。那我觉得这个花生酱啊，因为我刚刚还另外烫了菠菜，因为我能预感这个花生酱跟菠菜还有饭应该也会相当的搭。嗯，很浓郁耶，它主要是咸的，然后带有蒜头、辣椒跟青柠的香味。然后花生酱呢，因为经过烘烤之后，花生酱又相当的突出，因为我花生酱也是加蛮多的，所以它跟鸡胸肉的肉汁完美的融合在一起。那我用的花生酱像李元的，它是带有一点点的甜味，所以还是可以吃得到尾韵有一点点的甜，整体来说也是非常好吃耶。我觉得这一道我也是煮得很成功，吃起来非常的有营养。嗯，今天很高兴成功的挑战3道来自世界知名主厨的鸡胸肉食谱，我觉得我应该算是完成度蛮高的吧，大家可以在下面评分。而且每一道做出来真的是惊人的好吃，因为我从来没有想过说经过那么短时间腌制的鸡胸肉，然后再搭配一些烹调手法，或者是用一些新香料的组合，可以让鸡胸肉也变得那么的美味。
如果要选妹心中的第一名的话，我真的有点选不出来，因为每一道食谱都非常有它的巧思，而且口味都很厉害。但是如果真的要选令我 wow surprise 的第一名的话，我会选 Gordon Ramsay 的 Perfect Chicken。因为我在尝试这一道食谱的时候，我真的没有想到单纯用盐胡椒调味的鸡胸肉可以变得那么好吃。对，但是 Jamie Oliver 的，我觉得他在整个香料的组合还有口味的创新上面，我觉得也是相当的厉害。好，那我觉得这三道食谱大家真的都可以在家里尝试。那谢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